通常大概20% 到30% 都是塞在鼻子的部分。好，我们气流从鼻子呼吸嘛，好，它经过鼻子就会来到这个叫做软腭，我们有些人叫小舌头啦。好，还有舌头后面我们叫舌根的位置。鼻子大概可能呼吸中只占了30%，因为鼻塞或是鼻中隔弯曲的关系。好，那剩下的70% 呢？因为我们睡觉的时候是躺着的，所以它这个软腭和舌根、舌头就会往后倒，因为重力的关系，那就这个部位就会变得很狭窄，所以气流30% 不见了，经过这个地方，可能又50-60% 不见了，最后只剩下10-20% 的气流到你的气管，所以当然会有一些缺氧的情况。那这边因为有狭窄，所以呼吸气流会有乱流。那你的舌头和小舌头震动呢，就会产生打呼的声音。那有些人侧睡会好一点，